7381工程是哈尔滨在1973年8月1日启动的平站结合人防工程，全长约10.1公里，于1979年完工。在当初已为后续地铁建设预留了相关的土建结构，其中烟厂站、哈尔滨电影院站、铁路局站、西大桥站和兴路站这5座车站及5.4公里的隧道区间，后来被直接改造用于地铁1号线。2010年代初期，哈尔滨城区内存在多条闲置或低效的铁路专用线，两侧形成大量棚户区。政府希望借棚户区改造契机，利用铁路两侧30米宽的空间廊道建设环线轻轨，旨在通过交通升级带动老城区更新。后因地铁3号线规划调整与该方案重合，遂取消。